今天我们接着来讲准噶尔汗国的陷落第15集。上集说到赵惠一路苦斗回到了巴里坤，乾隆大为嘉奖。但是乾隆为什么又会对杀死莽噶里克大发雷霆呢？莽噶里克又是怎样被杀死的呢？莽噶里克是在一个叫盐池的地方被杀的，盐池应该就是今天哈密的盐池乡。而杀死莽噶里克的是一个汉族的提督傅奎，当时这位傅奎带着1000名清军，当然都是陆营兵，也就是汉军，在盐池就撞上了莽噶里克。这里简单说一下满清政权的汉军为什么被称为陆营兵。我们知道满人的部队是分为八旗的，即所谓正黄、正红、正白、正蓝和镶黄、镶红、镶白、镶蓝旗。当年努尔哈赤尚未入关的时候，最初只是正黄、正红、正白、正蓝四个旗，后来不断壮大发展，就又在四个颜色的旗子上镶了一个边，扩展为八旗。但是八旗也有高低，分为上三旗和下五旗。这是因为早期的满人是比较原始的军事民主制，不仅老大有自己的旗，底下诸王也有自己的旗，重大决策都需要大家开会决定，不是像后期那样只是皇帝一个人说了算。所以满清早期权臣比较多，比如著名的多尔衮。后来到了顺治七年，公元1650年，摄政王多尔衮挂了。当时的清世祖福临为了加大皇帝的控制，提高皇帝的权力，就对八旗制度进行了改革，由皇帝控制的镶黄、正黄、正白三旗被称为上三旗，而由诸王贝勒统辖的正红、镶红、正蓝、镶蓝、镶白五旗称为下五旗。大体上说，上三旗相当于中央郡，而下五旗相当于地方郡。我们前面看满清的很多将领都是侍卫出身，而这个侍卫就必须是上三旗的子弟才能担任，属于皇帝的侍从官，出人头地的机会自然要大得多。那么在清军入关后，有大量的汉军投降，最多时达到了60多万。这些汉军怎么编旗呢？这60多万显然再不好往八旗里编。再说满清皇帝也压根看不上这些汉军，打心底里就认为这些汉军的战斗值根本和八旗不是一个等级，所以就要给汉军另搞一个颜色的旗子。这黄、红、白、蓝的颜色都用了，貌似拿得出手的也只剩下绿色了，因为黑色不吉利，紫色也不是正色，橙色在黄色和红色之间，一不留神就认错成黄旗或者红旗，因此汉军就打了绿旗，被称为绿旗兵或者陆营兵。那么傅奎带着1000陆营兵撞上了莽噶里克，莽噶里克带了多少人呢？是32个人。他是准备进入内地探听自己被清军抓获的儿子白和卓的消息，没想到就被傅奎给带住了。傅奎对莽噶里克是执而杀之，就是抓住后就给杀了。这件事上报给乾隆后，乾隆是大为火光。为什么呢？因为莽噶里克为叛首，当验定行诛，验阴验审判定罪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个莽噶里克是叛乱头目啊，应该抓获后押送到北京问罪示众啊，你明明抓住他了，为什么还擅自就杀了？问题的重点是你傅奎特么带了1000人好吧，莽噶里克才32个人，又不是双方旗鼓相当，对砍的时候砍死的，所以根本没杀的必要啊，这完全是为了邀功而胡作非为。所以乾隆下旨说是傅奎之杀戮莽噶里克，非特切诺贝妙，其中不无别情。著传玉雅尔哈善，即将傅奎拿戒来京审讯，就是要雅尔哈善将傅奎押送到京师，交由刑部问罪。对此乾隆在后来专门训诫满朝文武，向来陆营将变，懦怯取巧，好为张大，是以此番用兵，从未委以专任，知其不足即是也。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陆营兵的作风
一向是懦弱胆小，投机取巧，还喜欢夸大其事，一丁点战功吹得比天都大。所以这次用兵就没给他们安排什么重要任务，就是知道这帮货不足以成事。其实乾隆的这个看法也就是代表了满人对汉人的看法。当然这时候满洲八旗的战斗力也开始走下坡路了，但还是比汉军陆营强。至于晚清八旗战斗力全失，那都是另外的事儿了。乾隆对傅奎的处理是：其妻狂邀功，情罪甚为可恶，陆营习气恶劣若此，不可不严加惩创。傅奎这急处斩，并将此通行小狱提镇各标营，以此为戒，立除从前恶习，以肃军纪，把傅奎就给砍了。那赵慧这边带着军队去穆磊抓巴雅尔的情况呢？赵慧跑到穆磊时，巴雅尔已喜目他处，乃还师巴里坤。巴雅尔又跑到别的地方去了。乾隆对赵慧如此认真不懈的工作深感满意，继续予以表彰，将御用的御舍舍，也就是御班职以及荷包、鼻烟壶赏与赵慧。这些玩意儿都不值钱，就是代表一种荣誉。此时噶勒藏多尔济已经占据伊犁，因此乾隆任命成衮扎布为定边将军，舒赫德为参赞大臣，赵慧为伊犁将军，鄂什、富德等为参赞大臣，进剿噶勒藏多尔济。同时乾隆下旨，对于噶勒藏多尔济等人，就算他们投降了，也是难保其终不生事。因此大兵前往，即将一等进行歼灭，自可永绝根株，就是对他们已经失去信心，必须彻底铲除了。此时的卫拉特诸部叛乱依然继续，辉特部的一个台吉轿车布登多尔济的这时候也叛清，乾隆令哈达哈进剿。其实此时的卫拉特诸部不仅纷纷叛清，而且自己人之间也是互相倾轧，是乱成一锅粥。比等到赵慧等人往伊犁进军时，才得知噶勒藏多尔济死了。怎么死的？被自己的侄子扎内噶尔布杀了。扎内噶尔布就是和莽嘎里克一起杀了何启的那位，而阿穆尔萨纳也和扎纳噶尔布互相开打，劫掠了扎纳噶尔布的墓地。紧接着扎纳噶尔布又被自己手下的台吉所杀。所以圣武记上说，这些人是自相吞噬，这大家的反清大业还远远没实现呢，就开始互相为了争权夺利内斗的势如水火。所以后来就有人认为准噶尔是气数已尽，灭亡也是天意。其实不仅是后来有人这么认为，当时就有人这么认为。谁呀？马穆特。大家还记得第一次入疆的准噶尔降将马穆特吧？当时是西路军的副帅，不记得的再翻翻前面。细心的人可能会发现，阿穆尔萨纳当时叛清班地，鄂荣安自杀殉清，萨拉尔换掉清朝官服逃跑被抓后投降，那么这个马穆特呢，怎么没消息了？其实阿穆尔萨纳叛清之后就去抓马穆特，当时马穆特年纪已经很大了，而且是病卧在床。得知阿穆尔萨纳叛清后，马穆特是带兵骑上马准备逃离，但是也被阿穆尔萨纳的一个手下叫哈丹的给围住。马穆特倒是没含糊，抄起家伙就砍，是一连杀了三人。但是马穆特毕竟年事已高，且久病未愈，所以是力尽马一僵，没力气了，坐骑也被控制住了，因而被俘，被押到了阿穆尔萨纳前。阿穆尔萨纳呢，倒是觉得马穆特威望较高，是个人才，所以不仅不生气，反而劝马穆特随自己一起反清。马穆特则一口拒绝，同时对阿穆尔萨纳表示，说是准噶尔气数已尽，你就别折腾了，因为是就主嗣已决，就是说噶尔丹策林这一脉绝嗣了，你还闹什么闹。这句话表面上是说准噶尔气数已尽，正统血脉已断，但隐含的一层意思是你阿穆尔萨纳血统不正，根本不够格恢复准噶尔大业。因此阿穆尔萨纳是大怒，下令将他活活勒死。为此乾隆事后专门为马穆特写了首诗进行悼念，诗很长，
最后四句是烈士何处无，未可分玉香，陆石隐阔词，千载留声芳。诗当然写得不怎么地，但是表达了乾隆对马穆特的最终定论，就是说烈士是不分地域和民族的，要记录下他的光荣事迹，流芳千古。那么清军三进伊犁，一路之上虽然也遇到了抵抗，但大都不堪一击。比如在一个叫库隆奎山的地方，赵惠所部于夜半时分追击叛清的2000余户准噶尔人，当时是大雾弥漫，赵惠等分兵追杀，除了两个头目逃入哈萨克，其余尽被杀死。库隆奎山位置在今天的哈萨克斯坦境内，位于巴尔喀什湖之南伊犁河北岸。圣武纪同时记载，厄鲁特、卫拉特相不出斗，致使则斗意盛行，死亡相望。就是说卫拉特以前向来都是不出天花的，但是这个时候却大面积出现天花，尸体相望于道。卫拉特人是不是向来都不出天花我们不知道，反正就在这个时候是天花流行，似乎是上天再一次预示着准噶尔的气数已尽。赵惠等人进入伊犁，这也是清军的第三次攻占伊犁。此时那个叛乱的辉特部台吉车布登多尔吉也被哈达哈陶剿灭。乾隆下令进诸丁壮，以女口赏喀尔喀，就是男丁全部杀了，女人和牲畜全部赏给喀尔喀。而这个时候南疆的大小和卓却又发起了叛乱，杀死了前去招抚的副都统阿敏道。赵惠一看南疆又出事了，立即命令手下的参赞大臣傅德继续抓捕阿穆尔撒纳，而自己则准备挥师南下去平定大小和卓。乾隆知道这一情况后，赶紧下旨给赵惠与程衮扎布，你们这是闹什么呢？回部也就是南疆的事儿，先不急，还是先抓住阿穆尔撒纳再说，要分清轻重缓急呀。你这大军去了南疆，这不是又给了阿穆尔撒纳机会吗？阿穆尔撒纳都快成了打不死的小强了，一遍遍死里逃生，一次次煽起叛乱，现在就是天塌下来也得先把阿穆尔撒纳解决了。至于南疆的大小和卓，完了再说。我们今天从技术角度看，乾隆的这个思路是正确的。因为第一，如果阿穆尔撒纳一日不除，北疆乃至外蒙就一日不宁，也许就会卷入越来越多的卫拉特和喀尔喀部，越往后拖就越不好收拾。第二，更让人担心的是，俄罗斯对阿穆尔撒纳是高度关注，不断地和阿穆尔撒纳接触，一心想利用阿穆尔撒纳把新疆搞成一个俄国影响和控制下的独立政权，所以解决阿穆尔撒纳是越快越好。第三，南疆从军事上来讲那是一块死地，很难成什么气候，北疆只要解决了，南疆就会容易解决得多，所以不必着急。第四，乾隆打心底里认为南疆的维吾尔人和蒙古人是不同的，维吾尔人是农耕的，蒙古人是游牧的，所以维吾尔人应该和汉人差不多，容易制服，而蒙古人尤其是准噶尔人凶悍狡猾，对付起来要费劲得多，因此要先啃难啃的这块骨头。最后乾隆应该还有点小心思，就是对阿穆尔撒纳是恨得牙根发痒，所以无论如何要先把阿穆尔撒纳灭了。赵惠等人一接到乾隆的命令，那还有啥说的，全力抓捕阿穆尔撒纳。而阿穆尔撒纳经过围剿，带着30余人再次逃往了哈萨克的阿布赖处。到了6月，是大军直接追进了哈萨克，而傅德这时候也在塔尔巴哈台，也就是今天的塔城，抓获了巴雅尔及其家属，全部打入囚车，见宋京师。满清大军深入哈萨克草原，顿时就造成了哈萨克人的恐慌。而哈萨克的阿布赖汗在清军的军事压力下，经过再三斟酌，决定放弃保护阿穆尔撒纳，而是转向与满清合作，共同消灭卫拉特人。阿布赖为什么转变了态度呢？阿布赖汗在哈萨克的历史上是很有名的一位汗王，是哈萨克三玉兹的中玉兹汗王，论四骄，
他其实一直和阿穆尔萨纳非常不错。阿穆尔萨纳对阿布赖的称呼都是兄长。我们看前面准噶尔人互相对砍争夺汗位的历史中，阿布赖也是一直站在阿穆尔萨纳一方的，所以阿穆尔萨纳一有个风吹草动就往阿布赖那里跑。而此时的阿布赖之所以转而与清军合作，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出于现实利益的考虑。当时清军因为阿穆尔萨纳而全面进入哈萨克草原，而哈萨克草原上也出现大面积饥荒，这就引起了整个哈萨克贵族阶层的不满，为了一个阿穆尔萨纳引来了满清军队，得不偿失。甚至有人提议哈萨克人往西寻找俄罗斯人庇护。阿布赖就算和阿穆尔萨纳关系再好，此时也不能不考虑哈萨克自己的利益，因而向清军表示愿意献出阿穆尔萨纳与清军合作。那么清军最终能否抓住阿穆尔萨纳？他的一生到底应该算是民族英雄还是乱世投机者？突然爆发的天花又对这个多灾多难的民族带来了什么？欢迎关注准噶尔汗国的陷落系列最后一集《大屠杀》。